好像很大啊！哇塞，这什么？真的是好久没有发现这样的小鼓包了。它每次握沙的时候，后边的话就会拖着长长的粘液。哎，跑一下。刚才有个大哥走过去都没发现他，我估计要是把大哥换成大爷，这个莫尔罗的话就没有我什么事了。来吧，展示。哇塞，这个大，这个大。他要是不握沙的话，一会儿被海鸟发现的话，就给它吃掉了。刚才那边我发现附近还有好多莫尔罗的壳，那个就是跑得慢的。哎，这是什么？哇塞，这边有个奇怪的家伙，你是找不着回家的路了吗？这个家伙好呆呀！我的天哪！这个和那海边的海金蝉是不一样的，但是长得差不多。这给它放了吧，这个就是有点太小了，等它长大了之后再给它抓它吧。这个呆呆的、傻傻的，挺好玩的。这个小家伙，走吧，拜拜。最近青岛海边出了好多这种虎苔，看到吗？除了水草的话，还有一些奇怪的藻类。坏了坏了，我看到海边凉拌菜了。这个的话给它带着吧。这个，哇塞，好大一捧啊！看到这种密密麻麻的像血管一样的东西，在我们海边的话叫龙须菜，然后也是拌凉菜的话一种，放点那个花生碎，放点那个小香油，拌一下就好了。口感的话是那种咔哧咔哧的，特别香。等它长成这种枣红色的话，就是可以吃的。哇，这个很鲜的，稍后。哇塞，这个小家伙太可爱了吧！这个，我的天哪，你看到吗？它是活的。你别看它身体小啊，看到这个小毛豆的眼睛了吗？这个小毛豆的眼睛还是挺大的，看，在这儿。等到晚上的时候，它的眼睛会发光的，就是那种绿色的。哇塞，这个太可爱了。走吧，放生了。哇塞，我抓到蟹老板了，在这儿，看见没有？它窝在那个石头底下。来吧，哎，你抬手这一下子整得我有点不自信了。这个上后，哎，来不对，哇塞，这是个蟹妈妈，这还不能抓啊！哇塞，那么大的青尖红底的话就是要赤甲红，然后这种的话是蟹妈妈，给它放了吧。这个季节好多蟹老板上岸甩死啊。来海边刚好看到这种东西的话，就给它带着吧。这个的话不是小的蛤蜊，这个叫海瓜子。别看它小啊，这种很鲜的，真的。这个头的话已经算挺大的了。这边密密麻麻全都是，哇塞，看到吗？一抓一把。这边挑一挑摘一摘就好了。要是有个大漏勺的话就厉害了，但今天忘带了。走吧，单个捡吧。哇塞，看，没带抄网啊！带抄网的话，我给它抓住了。哇塞，这个力气好大！出来，快跑那边去了。坏了，你去前面堵它，别让它跑了。这个好像很大啊！哇塞，这什么？哇塞，这个不会咬手吧？这个，哇塞，好大一条啊！来，上岸了，你看怎么跑？来吧，它那个皮肤全都是粘液啊，这个抓不住它。这个，快点，加火！哇塞，这不好起来了吗？哇，像个大蟒一样。